是人呀，心似无言，在遥远都因你。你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吗？所以只能先告诉你，我性命无碍。你说我小人之心也好，万一陛下信了沈金虎，因为先帝之死而迁怒于你，动了杀心呢？他是我看着长大的孩子，虽然骄纵任性，但是却赤诚善良，我信得过他。还有，我鬼门关闯了也不止这一次了，但是只要有你陪着我，我都会平安回来。命就这一条，你这样去赌，万一失手了呢？你记住了，以后你要是再敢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，我就再也不原谅你了。我不会，也不敢了。此后余生，细水长流，望与君同。天地初飘雪，人间共白头。那议政王殿下是不是应该跟下官出去淋场雪，这样才能白头到老？没有一场大婚，你会遗憾吗？不会的，知足常乐，能和你这样一直到白头，再圆满不过。说在我心上，用一生润养，心似无